啊，就是说我每天晚上就是说特别喜欢听台长录音哈，嗯，但是就是说就是说我听录音的时候就好多同修就怕就是说有灵性那些招惹上来，但是我感觉就是说因为台长一说话跟你说话的时候，你听录音的时候你都会你得到台长的加持，这些怎么还会就是说会有灵性招惹到？你要记住，你在听录音的时候，实际上你得到台长的语言的加持，对不对？实际上台长的气场，你肯定能得到加持的。但是呢，你就又怕在里边人家问到那些事的时候，我教你个方法，你就马上就没事了。嗯、你就是说听那些事情的时候，你绝对不要往心里听，听得懂吗？只要台长讲话的时候，你就用心听；他们讲话的时候，你就随随便便，你听得懂吗？啊，我听懂。啊，一点事儿都没有了。你再这么多来几次的话，一会儿你就睡着了。哦，这样子。嗯。我一般晚上听太阳录音，越听越精神，我都不想睡觉了。啊，对了，精神那就得到加持了呀，傻姑娘。你想想看，你在外面如果吃咖啡，我有的时候。嗯，对心脏还不好呢。你听台长，对心脏挺好的。嗯。因为有的时候听台长就说。跟别的台那个同学打电话的时候，你感觉没感觉热呀？台长已经加持你了。台长说这句话的时候，但是我听的时候，我身上没有感觉热，但是就是说有的时候就从头后背那些感觉到麻酥酥的样子，我是不是也得到加持？那当然了，你反正有反应就是得到加持。是吧？哎，很厉害的，台长现在的功力，就是说功力特别大，嗯，就是说，嗯。